今天是2022年的第一天，1月1号。然后我们昨天看完A里演火之后，今天就我们昨天找了一个青年旅馆了，好不容易，真的是好不容易找了一个青年旅馆。之后中午就出门，然后下午就来到这个猫空的那种猫空缆车。我们就搭猫空缆车上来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叫什么猫空终点站之类的。好，总之呢，这是我们两个都第一次来那个猫空这个地方，所以就蛮新奇的。我们刚搭缆车是搭的那个水晶车厢，就是它车厢下面呢是透明的，那就是怎么讲，下面看到很多树叶吧，然后还蛮特别的一个体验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刚就从那个猫空缆车车站走到这边来，这边就是怎么讲，一个很大自然的地方吧。我们刚刚沿路看到了什么茶田啊、水池啊，还有下面这个，现在看到这个是一个湖的感觉吧。然后这有步道可以走上去。小池塘，完全很惬意的感觉。虽然说我今天原本没有想要录这个 vlog， 但是想说都来了，难得一次来猫空就。如果不想录的话，其实不用录。不行，我一定要录完。就是真的还蛮特别的。这段你要剪进去耶。1月1号的第一天，我就来到这个非常亲近大自然的地方，真的是一年之中好的一个开始。如果相机掉下去那段你要剪进去哦。这其实蛮危险的，掉下去相机就一定爆掉。哎呀，不好意思。好了，总之今天1月1号真的超级多的。我们刚刚在下面缆车就排了大概40-50分钟吗？大概2个小时吧，没有那么久了。种田啊，这真的感觉是一个亲子非常适合来游玩的地方。猫空这边的空气呢，真的是蛮新鲜的。就是我们这样沿路走过来，然后拍拍照、录影之类的，就是都还蛮惬意的感觉。大家喜欢惬意啊，在这个喧吵的城市中，有这么一个山可以让你放松心灵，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，对不对？我操，这句话你讲出来我都不害臊了。就平常走路走个5分钟你就不行了，你如果说很不一样，要到适合走路的地方走路才是惬意的选择，对不对？我从这边往下走，那有路吗？有路啊。是不是已经走到那个庙了吗？但我不知道走去哪里。今天我们既然你都说惬意了，我们就开始往下走就对了。必须啊！等下真的有人停下来怎么办？那停下来就直接撞下去了啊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走到了这个步道中间的一个小小的凉亭这边坐了下来，是有提供这个椅子，还蛮惬意的。我怎么建议在讲惬意这个字？今天就是惬意的猫空之旅。那我想呢，今天的 vlog 差不多到这边，因为呢，今天是1月1号，真的是非常难得的一天，我们想要好好的享受一下这个氛围，这样子，所以希望大家新的一年有美好的事情发生。那也别忘记今年也关注我的频道。如果喜欢我，别忘记下方给点赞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讲点话啦，撒由那拉，拜拜。